红树林保护区内，舢板船被烧得面目全非，甲板上满是灰烬。这起案件发生在今天上午，有民众发现红树林内传出阵阵黑烟，赶紧打119报案。而竹围分队获报之后，随即派员人力救援，但案发地点似乎不是那么容易到达。那就是到达现场的时候，因为看到的时候，它是在河流的支流分支那边没有办法进去，所以就是请义消那边船艇还有护卫分队的开船过去先查看，然后查看之后就是知道船在里面，可是没有办法进去，所以就是派我们继续人力徒步走进去看。竹围消防分队表示，第一时间到达干侦活动中心后，发现失火地点人车均无法进入，同时兵分2路派遣船艇前往现场。最后因为退潮，船艇无法深入，大批人员将船停在岸边，采用徒步方式引入河水来灭火。进去看之后，就是看到那个是个废弃的船艇在那边，上面在烧一些杂物。那我们就是拿一个海水旁边的一些水，然后把它浇熄这样子。它烧起来是废弃的那个三驳船，那就是烧的区域大概就像大概一个水桶的那个底部那个圆环的面积的大小而已。竹围消防分队表示，起火的是一艘很久没有移动过的废弃舢板船，而根据现场燃烧状况判断，疑似是因为船上堆放的杂物起火。而到底为什么在人力无法到达的红树林深处会引发这样一起火警，还有待进一步的厘清。记者陈柏伟淡水采访报道。